咱阁有3分钟就要礼拜，请大家预备心来敬拜咱的上帝。同时，咱嘛将咱的手机关机，也是开震动或飞行模式，多谢大家。我虽然四面受敌，仍坚定站立。困难所造我，因你扶持我。我信我死因有苦，但我不畏惧。你与我同行，我已经下定决心在这里开口献上至高赞美。让我宣告，我相信你带来改变。我不再害怕战斗，因我信靠你，我信心坚立，因我高举你，胜利曙光在前方，我向前迈进，城墙要倒塌，我夺回应许之地，在这里开口献上至。兄弟妹大家平安，兄弟妹大家平安，平安。兄弟主日咱是要充满热情、甲充满喜乐的阿门吗？阿门。你隔壁的人，你用一个你最大的微笑，你甲讲，今日你做欢喜看到你的，做欢喜看到你的。感谢主，邀请咱起立，咱准备心来敬拜上帝。哈利路亚，咱相信今日圣神要降临在咱中间，阿门吗？阿门。今日咱要经历上帝，阿門嗎？阿門。今日咱有病痛的，有忧愁的，有艱苦的，一切攏會互上帝醫治，阿門嗎？阿門。阿門，阿門。咱這回來領受聖神，咱個目睭開開，咱來領受聖神，哈利路亞。咱個咱的手舉起來，這是一個等待聖神的一個姿勢，一個動作。咱將咱的心拍開，咱就會來講：聖神，我歡迎你；聖神，我歡迎你；聖神，我邀請你；聖神，我邀請你；聖神啊，我渴慕你；聖神，我渴慕你；聖神，我有夠愛你的。聖神，我有夠愛你的。是主上帝，我们将阮今仔日所有的敬拜一切拢来献予你。我们将阮的跳舞、阮唱歌的声音、阮的谱歌声嘛，拢要献予主。因为上帝，你配，你堪得这一切所有的娱乐。阿门。咱就会用许多圣经来告白咱的信仰。来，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会要对伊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阿门。
我要邀请大家人，你充满信心的甲边仔的人讲，咱做伙来敬拜咱的主。上帝为咱征战，阿门吗？阿门，阿门。咱主是接受的主，阿门吗？阿门。咱主是医治的主，阿门吗？阿门，阿门，阿门。
咱生命中有遐济稳定，咱们做伙来圣小主的稳定，阿门。阿门。拄着试炼知会为你真艰苦，遇到落真失望，是你看无路。你所伫的温顺，各项想来记，阮当满心感谢上帝大慈悲。主的温顺，你着算着笑；主的温顺，你点算为了；主的温顺，逐项算来记，阮当满心感谢上帝大慈悲。所以经过试炼，无论大小事。希望上帝应做主，你所伫的温顺照顾想来讲，主的安慰帮咱引带到天堂。主的温顺你着算着笑，主的温顺你点算为了，主的温顺逐项算来记，阮当满心感谢上帝大慈悲。亲爱的兄弟姊妹，咱要做伙来算什么是稳定。我来提醒大家，咱做伙来少念，到底是什么是上帝的稳定。当咱今仔日会当目睭擘开，会当来到教会礼拜，这就是主的稳定，阿门吗？咱今日当喘气，就是主的稳定，阿门吗？咱会当大声有气力的唱歌，这就是主的稳定，阿门。咱会当拍鼓啊跳舞，这嘛是主的稳定，阿门吗？阿门。咱个最头做伙来唱。拄着试炼，知会为你真艰苦，遇到落真失望，是你看无路。你所伫的温顺，逐项想来记，阮当满心感谢上帝大慈悲。拄着试炼，知会为你真艰苦，遇到落真失望，是你看无路。你所伫的温顺，逐项想来记。做伙来感谢咱的主的稳定，主的温顺你就算着笑，主的温顺你点算为了，主的温顺逐项算来记，阮当满心感谢上帝大慈悲。所以经过试炼，无论大小事，为了落真希望上帝应做主。你所伫的温顺照顾想来讲，主的安慰帮咱引带到天堂。所以经过试炼，无论大小事，我们对这希望上帝应。哈利路亚，主永远做主，哈利路亚。想来讲，主的安慰帮咱引带到天堂。主的温顺你就算着。上帝大慈悲，阮当满心感谢上帝大慈悲。就咱的菩萨声很好，对啊说，哈利路亚。因为咱感谢主伫咱生命中的稳定，阿门吗？阿门，阿门。是无论伫高山还是山谷，上帝拢陪伴咱，甲咱伫地，阿门。耶稣咧引带咱，伊就是咱的牧者。就是我的牧者，你是唯一，每一个季节应听伊传。你是供应者的先君王。
你是我快乐泉源。你关山，我要学路；你山高，我也学路。我无惊惊，无搁惊惊，有你甲我同行。面对着平静白色的城。有你的同在，我有行在海，稳定甲主秘拢阮对我，对大到永永远远。你关山，我要学路；你山高，我也学路。我无惊惊，无搁惊惊。举手来敬拜主，你关山，我要学路；你山高，我也学路。我无惊惊，无搁惊惊，有你甲我。咱即摆来选择你关山，你关山，我要学路；你山高。我也学路，我无惊惊，无搁惊惊，有你甲我同行。敬拜主耶稣，你关山，我要学路；你山高，我也学路。我无惊惊，无搁惊惊，有你甲我同行。这首诗歌在唱，咱在唱讲，咱的稳定是安偌尔啊大，阿免。所以伫桥段的时候，伊唱福杯满出来，福杯满出来，阿免吗？在咱大声而乐，咱相信主的祝福，这个福杯，咱的福杯就要满出来，阿免。所以上帝嘛，赏赐咱一个权柄，就是祈祷的权柄，阿免吗？咱嘛当用咱的祈祷来祝福咱教会兄弟姊妹。咱这个时阵要来为着咱的培育学校来祈祷，咱的培育学校伫这几礼拜来，有特别来开课，几礼拜开课，一直要到6月底。就做长的这段时间，咱要为着咱的牧师、咱的同工、咱的导师，佮有参加的这学员，咱为着因来祈祷，为因的备班课前的准备来祈祷，嘛为着因伫上课的时阵，会当真正听到圣神的声音来祈祷，阿免吗？互因的性命嘛会当得到转变，阿免吗？互因嘛会当甲咱做伙共款伫遮，真正欢欢喜喜，充满圣神的快乐，充满热情，做伙来敬拜主，阿免吗？阿免。咱这时阵，咱就2、3个人，咱做伙来 RPG 来祈祷。好，来开始找着咱的同伴，咱的同伴，咱来为着培育学校的开课来祈祷。
天地你来临，就过大纲领，教会所丢，流向心中娃娃，流向心中娃娃，天地你来临，就过大纲领，教会所丢。大声来敬拜，后悔抹出来，后悔抹出来，天地里来临，就过大纲领，教会所丢，丢向心中娃娃，丢向心中娃娃。天地你来临，就过大纲领，教会所丢。God you're so good to me. God you're so good to me. God you're so good to me. God you're so good. God you're so good. God you're so good to me。来就咱互相归互主，因为上帝意念对咱永远是好的，阿门吗？阿门。因为伊守住咱一切祝福，阿门吗？阿门，阿门。咱相信透过今日敬拜，咱所有的病嘛要得到医治，阿门吗？咱的快乐嘛要叫恢复，阿门吗？阿门，阿门。咱个一摆将普个声归互上帝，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咱对边仔用上尊荣的方式甲伊讲，请坐。这时咱要来共读圣经，记载伫新约圣经歌罗西人书第1章第3节到第8节，请咱做伙共读，请。阮为着恁基督的事，不时地感谢咱的主耶稣基督的爸上帝，因为有听到恁对基督耶稣有信心。对所有的信徒有疼心，这个拢是伊放伫天顶的五芒做根据。这个五芒当初福音真道传予恁的时，恁已经有听到。这个福音毋若传到恁遐，嘛传到全世界，继续成长结果子。拄到恁以前听见，搁真正明白上帝的恩典，迄时的情形共款。恁对阮亲爱的100学习即个福音，以及阮平平做仆人，为着恁做基督忠实的差役，嘛有对阮讲起信心，互恁有疼心的事。圣经共读到这，愿上帝话语掉伫咱的心内。这时，咱要来邀请本堂潘牧师来证道，伊的题目是“结果子甲真成长的人生”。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伫经过这个礼拜，伫这个礼拜中间，你感觉你的生命有得到上帝的医治的举手？哈利路亚！有得到喜乐的举手？阿门。每一天每一日，上帝拢在医治咱，但是咱的心内面爱去感受。所以当咱对咱的上帝存着仰望、存着信心的时，迄个疼拢伫咱的中间。阿门。感谢主。咱今仔日所要看的是歌罗西书，对吧？有一个有两个主管，这两个主管吼，第一个主管是安尼，伊来到伫这个公司的时阵，然后伊就真冲，
哇，冲，为着要互伊的业绩会当提升。个人伊来到伫即个公司，因为伊的拍拼，所以伊伫要求的顶悬各方面，互伊伫公司所得到的业绩足好的。过年迄个公司的收入就翻倍，哇，安尼有赞无？哇，即个第一个主管足赞。过来第二个主管，呢，伊来到伫公司伊就慢慢来。然后，伊就感觉讲，我着爱先甲这员工熟悉了解，建立团队员工的迄个共同的团队的精神。伊慢慢做，然后看因拄着什么困难，一步一步甲因陪。伊的公司有随业绩成长起来无？无呢。经过10年了后，咱来想。伫即2个主管内面，伊倒一个公司会当真正结果子成长？第一个主管是真重迄个业绩，然后冲！第二个伊是慢慢来，然后顾着大家团队，对伫工作有拄着什么问题，足在意每一个遮的员工，因伫因的上班顶悬因所拄着的问题，然后一步一步慢慢陪因。无想要问咱的兄弟，你感觉2个10年了后，倒一个第一个或者是第二个会当结果子会当成长，伊的公司会当搁较好？第二个，为什么毋是第一个？主任长老，你来讲看卖者。因为主管甲同事做伙成长，所以咱就看到大无代表你成功你做足好的，无代表你会足稳的。所以成功无代表你结果子，你安尼不断咧扩大，无代表你会当有一个真好的质。所以。伫咱的歌罗西书内面，牧师今日要讲的，就是你有一个结果子甲成长的人生。咱做伙来讲，来结果子甲成长的人生。你的人生有结果子有成长无？这是值得咱想的。咱要进入到2026年，所以咱爱好好来思考，上帝伫咱2026年，伊所要赏赐予咱的。是你的成绩好，学生成绩好，你的业绩好哪点，也是包括你的生命的内面的内在，拢是好的。人嘛，因为你来得到帮助，阿门。所以，伫即个两个主管的10年的故事，即个例内面，咱就看到，爱有一个定根。你做任何代志，拢爱有一个根基。咱今仔日，咱会读圣经。到伫今仔日3月7日，咱进入到什么款的经卷？经卷，咱即摆读到倒位？歌罗西书今仔日是第1章。歌罗西书拢总有几章？第4章啦，对哦。你看，张老娘伊知影，所以已经开始咧读对吧？还是你4章拢读了啊？好，咱来看。歌罗西书呢，咱伫即礼拜咱的小组长，咱开始爱用歌罗西书来带咱的小组，然后来讨论。那安尼，咱要先来了解歌罗西书到底是咧甲咱讲啥物话？歌罗西书甲咱即摆人有啥物关系？歌罗西的教会，咱知歌罗西的教会即摆伊伫倒位？伊伫土耳其，伫土耳其，捌去土耳其的举手？真侪人捌去吼。牧师嘛去土耳其，所以感觉伫迄个所在实在是一个真值得，特别咱基督徒去到遐，去到伫遐有真侪所在，值得咱去遐看，去遐经验当时遮初代的教会怎样伫遐来建立教会。歌罗西即个教会，伊伫保罗先生伊写一个批互歌罗西的教会，拄则咱所读的圣经，保罗。伊甲伊讲，伊对伫耶稣基督的信，对伫耶稣基督的听，然后伊看到伫遮的歌罗西的兄弟姊妹，
因为伊为着因来感谢上帝。阿们。保罗伊写这张批，伊人伫什么所在？哈？伫玉龙城。保罗伫倒位？伫罗马的监狱内面。保罗伊写这张批，毋是参像牧师伫讲台哦，是伫监狱内面写的这张批。保罗为什么伊伫监狱内面来写这张批？因为伊听见伫哥罗西的教会内面有拄着一寡的问题，所以伊就伫监狱内面，然后亚笔来写一张批，互这哥罗西教会。这张批敢有适应伫咱？敢有适应伫咱？这张批若咱来读，敢会合？敢若有一点仔安尼，无啥会当肯定吼。文文，这张批你来读会合袂？大声，会合。蔡条姐，你读会合袂？敢是对咱讲的？阿免。圣经上帝伊是超越历史的上帝。圣经的每一个经卷，虽然拢记载伫过去、伫初代、伫旧约，但是上帝是永远历史的上帝。伊知影咱的现今，所以将这话留的，就是要对咱来启示、签名。所以伫哥罗西的教会，咱来看为什么保罗要写迄批互因？伫哥罗西教因拄着一个真大的冲击。哇！伫因的信仰内面，因的社会是一个城市，是一个足繁荣、商业真济、贸易真济、尊商真济。伫迄个哥罗西城，当时来讲，总是嘛，因为安尼，迄个哥罗西参插真济的宗教。哇！遐神秘主义啦，吼其他种种真济的哲学真济遐的人所无法度去了解，总是不断在甲因讲，恁所信的耶稣只不过是一个次等的神明啊！恁信的耶稣毋是唯一的，所以伊讲安尼咱就来甲加一寡，加什么话？耶稣无够力啦，搁来拜一下天使一个。哇！伫因的社会、因的信仰内面开始在灌输这只的思想。兄弟姊妹，咱看去哥罗西教会哦，咱用咱即马来比，咱新北市来比，你家想，哥罗西教会因迄个商业真繁荣，咱即马咧，咱的商业、金融有真昌盛无？哇！咱即马整个的经济，哇，生理各方面嘛是非常的兴旺。这甲哥罗西当时，这个哥罗西城有共款无？共款。咱伫共款的社会处境内面，哥罗西因拄着的问题，因讲耶稣基督毋是唯一的，所以搁来拜其他的神，然后咧用真济家己的内面的迄个甲灵的通灵，然后讲来拜天使，有真济的宗教插入去伫因的内面。兄弟姊妹，伫咱的现代，咱即马伫新北、台北。咱即马有别个神明的信仰参插伫咱的内面无？敢有？有啊！所以因的时代甲咱即马其实无啥物太大的差别。所以搁加一点嘛，哎呀，无你搁去相命一个，无你搁去紫微斗数去看一个咱即马真流行迄个宇宙能量啦。你嘛会当看网络去吸取迄个宇宙能量。即马嘛有这呢。搁有迄个水晶的能量，足侪人拢咧追求这啊。咱在座可能你嘛是其中一个。吸引力法则，伊讲你若互一个大师甲你教你安怎吸引力，然后迄个吸引力要吸引什么货？你若去练迄个，然后去吸到迄个时阵，迄个大师会甲你教讲，你的吸引力就会开始你的身躯会发出一款的磁性啊。迄个磁性呢，会安怎呢？哎呀，会吸引真侪人拢来足介意你的，嘛会当吸引足侪查甫人的。若是查甫人来学这个，会当吸引真侪查某人来亲近伊啦。用安尼来提悬家己的迄个私欲，搁有你若有吸引力迄个吸引力法则，你若学着了迄个财富拢会对你来呢。
你去签乐透吼，你去签彩券，拢会得钱呢。啊，即马真侪人都开始用这款的方式，这嘛是一款混合的宗教的主义来伫咱的内面。所以保罗伫迄个时阵，伊拄着的毋是卖信上帝，无即个世界拢无上帝，拢无神，毋是哦。伊所拄着是一个混合的问题，啥物神拢来。哇！伊讲耶稣基督是次等的，啊，你所信的上帝咧，伊是上悬的，但是伊无创造万物哦。上帝咧创造迄个次等的，才会天使，啊，才会神，啊，然后咧，才会神咧，才去创造才会次等的啦。啊，所以咱的人吼，百姓是才次等的生命创造出来的。所以恁毋免拜即个上帝，恁爱拜天使，啊，佫有足侪神明，恁会当拜。兄弟姊妹，今仔日透过歌罗西书，互咱去看到咱现今的社会。所以虽然网络真容易会当去看到真侪的知识，但是迄个知识却是要超越伫上帝之上，迄毋是咱的主所爱。所以伫咱的信仰内面，咱敢有需要讲佫加一点啊，佫加一点啊，或者是咱是。耶稣是咱唯一的主，阿们吗？耶稣是咱唯一的主，咱做伙来讲来。人若佫个咧，甲你介绍讲啊，要有吸引力法则，要有水晶能量，要有心灵疗愈，你要开5万块去遐上无？毋免，你开一个1000块来教会上培育学校，外口有诶，咱的教会同款有，而且咱的教会是纯的，知影吼？咱的教会是纯的，所以毋通互遮个网络清清彩彩，甲你的钱就骗去。所以迄咱着爱有一个警醒。所以保罗伊就甲遮个歌罗西教会，嘛是甲咱因公告兄弟姊妹讲，伊讲即个上帝的囝是迄个未会看见上帝的像，是头上生的，阿们。是头上生，头上生是啥物话？头上生毋是受造物哦，是伫一切受造进前，所有的物拢做好啊。总是即个是伫受造进前，意思就是讲，伊就是迄个源头，就是迄个本有。所以兄弟姊妹，咱所信的主是源头，是唯一的。所以若是安尼话，咱所得的福气是对叨位来？当然是对上帝来。是主的救恩伫咱的内面，所以保罗一直甲遮个歌罗西教会来甲因提醒。歌罗西教会兄弟姊妹，因心内因领受，所以咱要来讲，基督有完全无？基督一个基督就教育伊的救恩的真理伫咱的内面，一个有够无？你感觉一个无够的，举手一个。耶稣一个无够，你想要拜天使？哇！是毋是咱的厝里还佫有其他的神明？啊，我拜耶稣，啊，佫来拜其他的。兄弟姊妹，牧师要甲咱讲，毋通佫拜其他的。咱的基督已经完全，毋免佫其他的加入来。阿们吗？阿们。牧师嘛来甲咱邀请，当牧师在分享的时阵，牧师嘛需要咱有一个 feedback， 会当一个回应。所以当你听到迄个。有迄个感动的，你会当回应阿们。当你阿们的时阵，牧师的讲道就会愈有圣神的感动，有迄个快乐。阿们吗？阿们，感谢同工，因为咱的兄弟姊妹，安尼牧师嘛知影讲，哦，我的讲道，恁确实有吸收着。安尼后盖牧师准备的讲道的时阵，会搁较济的，互上帝来充满，圣神来充满。咱家看，伫咱今仔日所讲的结果子的人生。那安尼听到即马，你感觉结果子的人生是种伫外在，还是内涵？种伫内在啦，是啊。所以保罗伊写这个歌罗西书，因为伊咧对付当时迄个异端，入来到伫即个教会，入来到伫迄个社会内面，所以保罗伊用另外一种对付是啥物？伊讲毋是遮个拢毋对，独爱高举基督，阿们。兄弟姊妹，咱有高举基督无？当咱来到伫遮敬拜上帝，咱就是在高举基督。阿们。你来甲隔壁，你甲伊讲，
咱拢做伙高举基督。哈利路亚，高举基督对礼拜。主日的礼拜，咱会遵守主日礼拜，这也是高举基督。然后保罗伊就讲，伊讲恁着爱谨慎。伊讲有人将即款的地上的德合，然后空虚的妄言，无照着基督，是照着人的世俗甲世上的学问，将恁掠去。所以一个无照基督的人，会互世界掠去。世界掠去是啥物话？就是你的心思意念，包括你的讲话、你的做法、你甲家庭的关系，你毋是照基督，毋是照圣经所甲咱教示的，你是照世界的做法。所以，咱会看到真济即马的家庭，伊会败坏，然后看到真济亲子的关系。为什么？因为人毋捌基督，无照基督的做法，所以拢照啥物法？照人的理性，人所家己捌的知识，总是理性是工具，毋是主体。阿们吗？理性是工具，毋是主体。所以理性真好，得到知识真好，总是这个若是超越上帝，这个会真做骄傲。然后咱只有甲耶稣基督当作是正生命的其中的一，毋是唯一的中心。咱要爱听的，就是基督是咱唯一的中心。特别伫即个世代，伫即马所有的网络消息真紧、真济、真丰富的时代，你搁爱较细腻，为着要保全你的家庭，为着要保全你的性命，到伫永远。这就是咱基督徒为什么咱爱有结果子以及成长的人生。这就是咱的根基，所以基督是唯一通选的，无有别的上帝。阿们吗？咱来对牧师讲，基督是唯一通选的，无别的上帝，连想嘛唔通。哇！是，所以咱一定爱确信伫上帝的内面。所以咱伫歌罗西书拢总有4章，牧师真简单透过今仔日的分享，4章内面，甲伊结论出来。第1章，你爱高举基督，阿们。第2章呢，你爱提防这个异端啊，虚假。好，第2章到第3章，保罗在甲咱讲，你爱有迄个活出迄个基督的生命。到第4章呢，伫勉励教会同工，怎样铁三角，怎样来同心同行。所以伫保罗伊所写的歌罗西书，虽然伫家学内面写，总是对咱每一个人，伫咱的教会，伫咱的本身，拢带来真大基督的快乐。我要讲的，迄就是圣神的做工伫咱内面。牧师嘛要讲，咱爱伫咱的即个世代，坚定你的信仰，而且你爱有迄个判断力，爱有迄个辨别力。牧师常常看咱在传即个影片。哎呀，你拢无甲伊看好清楚，迄个影片毋是咧传耶稣的啦，迄个影片拢是咧推销，因有啥物款的课程，啊，然后一期都爱偌济钱，啊，你去上，哇，迄就是咧甲咱的心掠去。所以，咱的兄弟姊妹爱有清楚的判断力，阿们吗？这就是主要互咱知影。所以，歌罗西教会保罗讲。恁伫耶稣基督对伊的信，然后伫伊的听，因为恁存着迄个对天顶仰望，所以为着歌罗西教会来感谢。哇！所以歌罗西教会的兄弟姊妹，为什么互保罗甲因学了？若是咱的教会，请问，咱的长老在场，若是保罗要写一条批甲咱永光教会学了。民谦长老，你感觉伊会甲咱学了啥物话来用2句？听上帝，听人，热心服侍。阿们吗？阿们，阿们。是，所以这就是咱爱常常看去。咱逐礼拜来遮礼拜，咱参加小组，咱读圣经，做基督徒已经40年，到底我的生命有结果子无？所以。咱爱勇敢，
面对现在的异端，现在遮的亲像真的，毋过伊是假的，咱也有迄个判断力，而且咱的性命爱亲像哥罗西教会的兄弟姊妹，伫信心、伫疼心、伫对基督的仰望内面的坚持，所以保罗甲伊讲：你们结出美好的果子。所以保罗嘛要甲咱兄弟姊妹讲，咱结出真水的果子。但请问你，到当你伫你的人生内面，你是真无用，真无用，或者是你伫无用的内面，你有结果子？你即马做到伫你的社会地位内面，你嘛趁足侪钱，有厝有车，囡仔拢送出国留学，囡仔的工作嘛袂歹。兄弟姊妹，你是成功，也是结果子呀？这是值得咱思想的。牧师要来介绍咱一位姊妹，伊要来做伊的见证，到底伊的人生无用甲怎样？然后伊有结果子吗？无用遐济时间，伊到底是结什么款的果子？咱来邀请淑珍来为着咱来见证，来，咱拍拍欢迎咱的淑珍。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好。感谢主。伫咧旧年我的厝诶，我的厝诶，有一个真大的困难，也因为即个困难，神互我的厝经过有真大的改变。我的先生过去是伫咧我的大官的会计师事务所伫上班。所以伊领阮大官的薪水。5年前，我的大官过身，伊煞无头路。迄阵阮大家的身体嘛无啥好，伊怎规心去照顾阮的大家，我的大家。厝诶总是爱有人趁钱，所以我就开公司，拍拼趁钱。我感觉我爱有足侪时间来趁钱，所以我就退出第三者的服侍，小组嘛哩哩啦啦。迄当阵，我囡仔还袂起床时阵，我就出去拍拼。囡仔转来时阵，我还袂转去，无就是我已经忝甲困去啊。我的生活足无品质的，我甲厝诶人的关系嘛愈来愈疏远。毋管我安怎拍拼，我的收入就是无够开销，我就开始想空想胖。我甲我的厝摕去贷款，我要买股票、买基金，我去投资其他的事业，我甲钱藏咧会当生利息的所在。尾我的收入甲我的开销，渐渐拍平。我想讲，我毋免阁为我厝内底的经济来烦恼。但是旧年，我上大的一笔资金出问题。我甲钱藏喺一间公司，迄间公司的负责人因为违法银行法去互掠去，伊公司的财产嘛去互扣去，伊煞无钱来还我。我为着要还银行遮尔啊大的贷款的利息，我就卖基金、卖股票，甲所有我去投资的我拢甲解约啊。尾我算算的，我负债超过8个数字。大家算看卖，个十百千万，超过8个数字。迄当阵我足艰苦的。我认为我爱阁愈拍拼，爱阁趁较侪钱。我逐工做工过，做甲足忝的。煞着我着阁拍官司，拍甲足烦的。我阁面对未来我厝内经济的烦恼，我感觉我人生拢无愿望啊。有一日，我坐伫我客厅的朋友，我就看到我的窗仔门，阮兜住8楼。我咧想讲，我若伫遮甲跳落，我都毋要面对遮个代志，
迄天我游完来教会来做礼拜，跑牧师讲，咱的上帝无介意咱自杀，若自杀将来去落地狱的。我咧想讲，啊，我在生就遮艰苦啊，啊，我若死搁落地狱，安尼毋通，吼。啊，搁刷了一个礼拜，教会有一个外国的牧师，就是咱较早青少年的先生来教会讲道。啊，伊讲道煞，伊就邀请有需要的兄弟姊妹，来台前，接受咱上帝医治。啊，迄阵我都无报啊，我就冲去台前。足紧的，我互圣灵充满，我感觉哇，圣灵哪会遮尔啊爱我？伊从来都毋捌离开我。迄天我甲牧师揽条条啊，直直哭，直直哭。但是迄阵牧师也毋知我发生啥物代志。我是一个足爱面子的人，发生遮尔啊大的代志，我拢无甲厝的人讲，我嘛无想要甲牧师甲我的组长讲，我就安尼一个人惊掉的。但是我想到，我阁有一位上帝会当讲，所以从迄当阵开始，我就开始读圣经。我从来都毋捌遐认真读圣经。我甲发觉讲，哦，原来神会透过迄个圣经教我讲话。从迄届开始，我逐工拢读圣经。我若一工无读圣经，我心内都无平安。好，过来迄个礼拜，咱这教会有一个青少年本意要结婚，我就要包红包互伊。我过去有一个习惯，就是若较水的红包我就会留落来，迄款会留咧后摆用。我就拣好一个红包，足水的红包，内底竟然有一张卡片，就是面顶即张卡片，红色即张卡片，面顶写我会伫咧旷野为你开道路，我会伫咧沙漠开工河。周信龙潘牧师真好。我看到即张卡片，我目屎直直流。我知影神咧对我讲话。刷到我听到圣灵的声音，伊讲你较紧敲电话互潘牧师。我甲圣灵讲，我足少捌甲潘牧师联络的，我伫咧教会嘛无啥服侍，我安尼哪好意思咧？圣灵讲，你紧去敲就对啊。我随拿电话敲迄个潘牧师，潘牧师讲，我等你足久啊，你紧来。我就去教会，迄暝。潘牧师陪我陪到超过12点。我要走的时阵，潘牧师甲我讲：你要试看觅啊，明仔载去教会晨祷。对迄天开始，我就开始去教会晨祷。第一个礼拜，我去晨祷，逐工安尼哭到咪咪毛毛。我想是上帝咧甲我医治。第二礼拜，我心内就充满了平安甲喜乐。知我真空的人，就问我讲：无你是代志解决啦，无你哪遮快乐？我讲毋是，我逐工拢去教会祈祷，伊拢感觉我足奇怪。祈祷一段时间了后，我就感觉我心内有平安嘛。我就想讲，我甲我的代志，甲我厝的人讲，无的确我厝的也是我的亲戚会甲我斗相共。但是代志毋是亲像我想的安尼。我甲即个代志甲厝的人讲。毋是骂我戆，就是骂我贪。我心内足艰苦的，我也足伤心的。我有敲电话甲潘牧师讲，我已经甲大家宣布，我要离开这个厝的，因为我已经担袂起啊。迄暗，阮翁就来甲我讲，阿某的歹势互你辛苦。未来的问题，咱共同去面对。但是阮哪有可能遮简单就原谅伊对无？所以伊就直直讲到天光。迄早起，我拿来教会晨祷，我就甲牧师讲，我的先生甲我回室内啊。牧师讲，我会使去恁兜甲你拜访无？我就问阮先生讲，好啊，牧师就带着咱教会的兄弟姊妹去阮兜，看到阮厝每一个人跪伫咧阮的涂骹祈祷。
哦，迄天我真正是会当讲足感动的。对迄天开始，牧师逐暗10点都陪我甲我的先生斗阵祈祷。无到1礼拜，我的先生就找到头路啊！我先生有年纪也要找头路，真正是无好找。吼我先生的兄弟姊妹嘛去申请着外劳去照顾阮大家。伫即段短短的时间，我想阮先生应该有感受到上帝的祝福，所以伊伫咧旧年的12月，伊也来参加洗礼，变成基督徒。哦，伊变成基督徒了后，阮的感情就愈来愈好。以早阮定定为着钱的代志咧冤家，即摆破得愈大空，感情煞来愈好。这毋是圣灵的同工一声咧。我的查某囝甲我的后生讲，即摆爸爸妈妈感情遮好，真袂关系。感谢主，即摆我就有信心，神会为我开路。经过遮尔大的困难，我的神引带我一步一步关关难过，关关过。我拢知影神会替我解决遮个问题，我是搁咧烦恼啥的？即个时阵我才体会到，我因为祈祷，我因为读圣经，才带来信心。因为即个信心，才互我有足大的平安甲喜乐。各位兄弟姊妹，你伫咧拄着足大困难的时阵，你的选择是啥？好佳哉，我选择甲神讲话来读圣经。才互神来提醒我，伫咧遮尔大困难当中，我无去怨叹，我直直祈祷，直直等候，才会得到神后来的祝福。人的尽头都是神的起头。2025年，我的经历，互我重新甲神建立着更较亲密、更较美好的关系。互我体会到，伫咧困难中看到光芒。带来的平安甲喜乐是遐尔啊宝贵，感谢主。嘛，因为淑珍伊看到迄张牧师伫过年所送的迄个祝福卡红包内面落祝福卡，嘛，因为安尼，所以互牧师有一个灵感。今年的过年，牧师就做一个新的代志。什么款的新的代志？因为淑珍伊透过即个无张池内面，伊甲迄个红鹿为着要包红包，互迄个本玉甲幼生结婚，然后说落迄个祝福的牧师的迄个卡出来时，因为安尼，伊就来找牧师，所以伊的家庭就透过安尼挽回转来。若无恁知影无？伊伫咱甲我讲，伊要离婚呢。牧师会紧张无？牧师紧张甲这好好的一个婚姻，这代志讲的就会使。毋过伊本身伊的体验，所有的答拢伫伊的内面，伊的大家嘛甲伊骂，伊的小姑嘛甲伊骂，伊的丈夫嘛甲伊骂。若你敢活落去？规个家庭拢是伊咧担咧。当时伊讲8数字的迄个债务是偌济？真2000万呢，拢伊咧担。所以伊感觉讲，对8楼甲跳落去就好。总是伊迄张卡就是圣神的做工，因为伊无通求啦，伊只有求上帝。上帝当时要开路，毋知咧，但是伊就是安尼继续行，继续行，哪流目屎哪行，哪流目屎哪向前行，拢是咧走钱、走总钱。兄弟姊妹，伊迄张卡后来，我就想讲，伊哪会有迄张卡？迄张卡毋是拢互老人吗？咱过年无收红包，毋是拢互老人？甲囡仔对无？咱遮较少年的、壮年的，恁都无红包啊！伊哪会有迄个红包？我感觉讲，安尼是毋是今年开始，我逐个人拢爱有红包？所以今年逐个拢有红包对无？老的100块，囡仔学生100块，这个壮年的咧，教会无遐尼济钱，逐个拢包100啦，所以就包10块。内面加一个牧师的祝福卡，
毋若安尼，哇！牧师心内就是讲，哎呀，咱遮拢来过新年、过新春，摕到牧师的红包，拢足欢喜的。其实我知影，咱毋是要爱迄个10箍啦，嘛毋是要爱迄个100箍，就是爱迄个牧师的迄个祝福卡。我心内就想讲，哇！过年大家拢去迄个行天宫，去庙遐拜拜求平安。是咱的会友来到教会，拢恁家己摕平安，厝里的人拢无平安。所以牧师祈祷了后，圣神就讲：你嘛互恁的会友，互因等去分红包啊，甲迄个平安分互因啊，毋免搁去行天宫求迄个平安。我想安尼，我是要安怎说？讲，你着家己用10箍啊，然后用祝福卡，互所有的兄弟姊妹红包摕转去，10箍的红包摕转去，祝福卡摕转去，分互厝里的无信的人。今年有摕到的举手。有摕到迄个10箍的红包，分互恁兜的人举手。阿免，咱拢总分167包出去。阿免，167包毋是咱的会友哦，那挂咱的会友拢总爱400包哦。所以167包拢是咱的会友，然后厝里的人无信主的，当因分伊红包的时候，就甲伊讲：爸爸、阿公、阿嬷，这是阮牧师讲指定要互你的红包。因听到讲，哎呦，你牧师都毋捌我，哪会互我红包？哇，会来摕收起来，然后咱的兄弟姊妹就趁这个机会，牧师佫甲你写一张批哦，就开始念互伊听，然后甲伊祝福。你甲伊想，你若是迄个无信的厝里的人，你心内会有迄个感受无？伊讲哇，恁的牧师佫会甲顾甲阮哦，恁的教会袂歹呢，兄弟姊妹。任何的方法拢为着要传福音，所以伫淑珍伊的身上，到后来伊的丈夫又讲着，每一暗的10点，牧师开始就开面祈祷。为什么我会用这个时间开面祈祷？因为圣神甲我讲，你敢若去因兜探访，带因祈祷，因的丈夫我甲因讲跪落来祈祷，因丈夫从来毋捌祈祷，听到我讲爱跪落来时，伊伫遐目睭甲我看。我讲来跪落来，不要紧，祈祷上帝帮助你。伊跪落来时阵，跪落来就会使啊，对无？我搁请伊祈祷，伊一个面说我毋捌祈祷，要安怎祈祷？伊真勇敢，伊敢若祈祷2句。伊讲即个耶稣啊，歹势我毋捌你我嘛毋捌祈祷，我即马吼，牧师叫我祈祷，所以吼，你着赞我啦。就敢若安尼若定，祈祷了，伊也无讲阿免。祈祷了，甲我牧师啊，歹势，我敢若会晓安尼尔，安尼有赞无？甲拍拍我者，哈利路亚。然后逐暗10点，圣神讲安尼无够，你去因兜探访无够，10点拢爱甲因兜的人来传祈祷。像圣神啊，有1就有2有3，我讲哇，这嘛无简单。所以逐暗10点，我就甲伊约。然后我甲讲，我甲伊指定讲，你的丈夫一定爱伫咧。因为咱伫2025年，咱咧讲伫2025年爱全家归主，所以因就是咱的全家归主的见证之一。所以为着伊祈祷，为逐暗为着伊祈祷，伊的先生的心就拍开。后来伊的先生就写，本来我甲伊讲，你嘛会当报名这个洗礼。圣神甲我讲，你毋免讲，你敢若家己祈祷，10点祈祷就好。结果圣神，我讲要祈祷到当时1个月、2个月、3个月，圣神讲你着祈祷好啊，我着祈祷。暗时10点，祈祷到有一暗，因先生讲，牧师，我有填锁匙单啊啦。好，你有填锁匙单？我想我是毋是我这站时间含你做伙祈祷，因为我强迫你嘛。你有无被逼无？是恁淑珍甲你逼迫的？伊讲无，牧师是我家己签的。阿免，兄弟，咱要带人信主有困难无？无，只要你为着伊祈祷，然后一步一步陪伴伊，互伊感觉迄个温暖，伊就知影讲你信的上帝上好，所以你才会对伊遐尔好。这就是咱传福音一个真水的所在。上帝就祝福这个家庭，互淑珍伊即马伊遮会欠的债务慢慢来还清。佮有因翁仔某的感情足好，有看到因的先生来教会服侍来礼拜无？
伊先生对，伊就开始来礼拜。你的先生是伫志豪小组，志豪小组长，对吧？志豪小组长，伊讲伊伫小组内面足快乐的，伊这是从来没有得到的快乐哈。啊，即嘛伫小组内面非常的快乐，感谢主，这是上帝祝福伫因的心中。兄弟姊妹，咱永光教会就是因为看到这个天顶的光芒，所以咱看到福音的真相，所以咱从过去开始街头报道。为什么咱有这款的信心甲勇气？咱出去敢有带咧等？连牧师嘛带咧等的。后礼拜若要街头布道，我一礼拜吼咯，逐工就爱祈祷，互阮有够强的信心。咱的兄弟顶个见证的时阵嘛讲，若去街头布道，小组长拢足紧张的。虽然咱已经街头布道几啊届，已经面对差不多8000几个人。然后有几千人已经决志要信主，哇！咱虽然有真济拜敬啊，但是咱的心嘛会惊吓。为什么咱有这个勇气？是因为咱相信这个天国的光芒，福音的光芒。阿门。所以这个福音的光芒，唔是伫你的心上，嘛是要伫咱所无熟悉的这的亲朋好友，或者是这的路人咧行的人。阿门嘛，福音要传到因的中间。阿门。这就是咱对上帝所信的。咱伫咱的青少年，咱的儿童的时光，过去安尼甲因培养，到伫即马，因看到牧师看到家庭的父母甲囡仔的关系拢真好。虽然嘛捌有无好势，总是愈来愈好。亲爱兄弟，保罗伊讲的，因为伫圣神伫恁的内面做工。圣神有伫咱的内面做工无？阿门。圣神伫咱的家庭内面做工，所以当咱将咱的囡仔带来到伫咱的儿童牧区、青少年，咱知影无？咱这上好的投资，10年了后，这成做伊结果子的根基。所以，为什么咱这么重视儿童、青少年？因为咱知这是一个长期的投资，是对因有光芒的。所以上帝的气力伫咱的内面，而且咱也要将这个福音影响，一直不断去影响。所以，伫哥罗西教会无网络，确实会当甲福音遍传伫天下。为什么？因为是圣神的做工。阿门吗？所以咱今仔日会当领受到福音，是因为圣神的做工。哥罗西到即马，这个哥罗西城还有存在无？哥罗西已经无存在啊，地动，然后就毁坏呀。亲爱的姐，城市会倒，上帝的国未倒。阿门。这过去的历史一站一站过去，总是福音留到大，留到伫咱的心上。你的后代要领受福音无？阿门吗？上帝要祝福伫咱，咱伫今仔日所听的。上帝把这个恩典放伫你的内面，唔通到你就全停落来，水全流袂落去，到你爱刷落去，互你的子子孙孙拢会当结果子，佫会当成长。阿妹吗？互咱拢伫上帝的国度内面，你成做迄个传福音，佫是迄个健康的人，互上帝的气力伫你的心上。阿门。咱要当心来祈祷，哈利路亚。主，阮学了你，因为你是万关联的。主啊，你是迄个宇宙唯一的主宰。主，阮伫你的内面，主透过哥罗西书，透过保罗，伊对哥罗西教会兄弟姊妹的教导，这个教导嘛来到伫阮的内面。圣神做工伫阮的中间，阮会当领受到这么好的福音。主，阮感谢学了你，因为我们要尊主你最大。耶稣就是阮的君王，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哈利路亚。这是咱要用这首诗歌，咱来唱回应诗。耶稣就是咱的君王，伊是唯一的，无其他的，伊是唯一的。现在咱请起立，来用这首诗歌，咱来吟，然后将你对耶稣的迄个敬拜，会当唱出你的嘴来。君王就伫遮来，好呀。呀。
稣的圣洁嘛伫你的内面，耶稣的唯一是咱的活路。咱举起咱的手来学乐伊，因为伊降临伫这伫你的内面，咱歌曲，耶稣是咱的王。歌讲，咱来歌曲，咱的手，咱要称赞主的名，阿门。咱将咱的手歌曲好无？举看卖你的手，敢有法度真正歌曲你的手来称赞咱上帝的名？哈利路亚！兄弟姊妹，上帝赏赐咱的手，毋是干那要煮菜，毋是干那要拍电脑，毋是干那要做工课。第一重要就是咱的手要歌曲阿乐上帝，阿门。上帝甲咱讲，咱是属于伊的，所以创造咱有手，互咱的手举起的时阵，就甲上帝电相通啦。咱的灵甲上帝的灵相通，
这个是牧师要来为咱祈祷，上帝要来帮助咱。你将你的手举起，含放伫心内面，透过今仔日咱的信息来帮助咱，咱做伙来祈祷。哈利路亚！主上帝，我们你来悔改。主啊，有时阮无甲主耶稣你当做阮的唯一，因为伫世间有做的物件，做的人，我的丈夫，我的夫人人，我的囝，我的查某囝，因早是我的第一，我的工作是我的第一。主啊，赦免阮，因为阮无迄个知识，伫上帝你的内面知影，阮遮的一切拢是你所赏赐予阮的。只有你是唯一，主啊，你来帮助，互阮重新搁厘清阮家己对主你的心。主啊，阮伫你的面前求上帝你启示阮，赏赐阮，互阮伫这个世代，阮会当用阮的信仰、信心帮助阮，会当徛会了，无受到网络，无受到这的朋友伊所讲的这的世界的想法。这个理念来影响阮对你的信心。主啊，你帮助，互阮的家庭，阮要求，互阮的家庭，每一个人拢要来敬拜上帝你。因为阮若无把握这个时间敬拜上帝，主阮唔知倒一个城市会倒，倒一个国家会倒。所以主啊，阮既然伫这个时间，阮会当，阮就要把握阮的时间，一礼拜、两礼拜、2026年。我逐礼拜拢要敬拜上帝，也基督你做阮家庭的主，阿门。哈利路亚，感谢主，哈利路亚。做伙来，用你的手举起，用主耶稣称做你的一家之主，哈利路亚。来称赞你的名，欢呼欢呼，来承认你是主。我的确要见主的面，将咱的恶乐、咱的心内面所领受的，呼我声，互咱的上帝，好不好？阿门，阿门，阿门。你甲边仔兄弟姊妹，甲伊讲，耶稣是你的唯一，耶稣是你的唯一。听者，听者。这时，咱要来奉献。奉献是回应上帝的听以及细心的行动，请以感恩的心、敬虔的态度来奉献。开始奉献。中枪起哩，
坐时间分享，请阮全都来分享。兄姊妹平安。咱做伙来关心咱即礼拜教会的时间。好，大声，咱先做伙来念经文，来中红色的这纸来请。愿恁对伊荣耀的权能得到教育的快乐，有耐心通忍受一切，各用欢喜的心感谢天父。哥罗西书第1章11节，来过一摆，来请。愿恁对伊荣耀的权能得到教育的快乐，有耐心通忍受一切，各用欢喜的心。哥罗西书第1章11节，阿门，阿门。好，这礼拜咧，阮有参加烈火特会，咱有133人次来参加。烈火特会就是伫内面鼓励阮，爱互圣神充满，鼓励阮爱有继续甲安尼信用传承落去。无论是咱是做人爸母的，还是做人阿公阿嬷的，咱嘛爱正做咱的囝儿、咱的孙仔的属灵的爸母甲阿公阿嬷，阿免吗？阿免，咱继续甲即个信用继续来传落去。我嘛有足侪兄弟姊妹来参加伫安尼服侍，有歌手的服侍、诗班的服侍，还是新媒体的服侍。感谢上帝，阮伫即几工的即个特会中，阮拢有足大的领受，每一个人拢去点倒啊！阿免，阿免。好，下一点。今日周牧师无伫咱中间，伊伫永和教会来讲道服侍，有讲道圣餐、会员合会、佮小会4合1，咱继续为着牧师来祈祷。今日礼拜了有咱小组长的陪跑齐聚，咱的牧师会带领咱的小组长伫小组会议的讨论的部分，所以请咱小组长来出席。佮后壁嘛是咱小组的介绍，对，下一页对。就是财题小组伫拜二上午10点，好，民家小组拜二暗时8点，信徒小组拜4暗时8点。狮子小组拜4暗时8点，嘉佑小组拜5。这是新的拓子的小组，好，所以咱若有伫年龄层的，咱嘛会当邀请因来参加这小组。绘画小组是拜5暗时7点半。好，咱伫今仔日第2堂礼拜了，伫4楼副堂有一个元宵幸福餐会，这是针对咱的新家人的即几个月。新的朋友甲有领洗礼等等，有受到邀请的，因着会来做伙参加即个幸福餐会。好，就像咱拄仔伫敬拜中间，咱有为着培育学校来祈祷，咱的生命更新营伫即礼拜6特别来开课，所以请咱继续为着培育学校祈祷，嘛学员的嘛请注意到咱的时间是8点半，透早8点半到副堂来报道。好，后礼拜来颁发咱超一年的即个2025年的导读的手抄本，伫第2堂中要来颁发，所以请有领奖的人拢会记来出席，做伙来庆祝。咱幸福升级版的即个启发幸福，咱有做教会有做一领 T 恤要互小组长来登记，所以咱伫3月22号。迄天是幸福启动日，所有的副长咧，得穿即领启发的 T 恤。好，所以咱的小组长来注意登记。好，足欢喜的4月5号是咱的受洗开始来报名，迄天是咱的受洗日，所以咱有小组内面有新朋友，还是有甚至有旧的朋友还未领洗礼，咱就当邀请伊，鼓励伊做伙来报名领洗礼，成为我们加做咱真正的永光新家人。阿门吗？阿门。好，搁话即咱的联合性歌队嘛咧练习，所以邀请兄弟姊妹做伙用咱的歌声播出这1点半钟的时间，咱就会当用咱的歌声参与伫安尼遮美妙、遮美好的服侍。好，后主理一个爱无国界关怀协会，即个李敏轩秘书长，伊要咱教会来请安的报告。所以咱嘛继续会当来替因祈祷，来当来替因奉献。好，社区儿童舞班、青少年舞班，个星光学院拢要开始啊！
咱有囡仔想要跳舞的，还是拜六毋知要去佗，咱会甲带来教会。无就是星期一到五下晡，咱若有学童无所在去的，咱就互伊来教会遮，咱有上好的英文的老师，上好食的便当等等，咱会当来提供遮的学童，互因伫遮无论伫因的功课顶面得到照顾，因的信用甲因的英语嘛会当得到提升。阿门。好，乐龄营呢是3月开始，所以是每周一早上9点半、9点半到11点半伫4楼富堂，所以明仔载就开始咱的乐龄营。咱的乡邻买当来做伙参加乐龄营，我去看咱遮的乐龄营的老大人时，真每一个人拢做快乐的，每一个人做喜乐的，佮会当做运动。连我对因，我即个少年囡仔对因做，我拢对咧流汗啊！我嘛感觉遮老大人真正是厉害，佮有热情甲气力。好，信仰奖励金的名单已经审核已经通过，好，请咱家己来看周报名单。好，第2月23号的时阵，潘牧师甲咱几位同工到即个陈黄闪姐妹，因兜来甲伊领洗礼，所以因得已经归主的名下。好，咱嘛继续为咱的中央空调来奉献，目前是2838140块，目前奉献间的，咱280对。好，咱继续为着中央空调来奉献。好，这是央亲的步道的活动，因伫3月28号要去到木栅动物园，因为这个城市寻宝的活动，咱来参加。好，在第二部分，咱为着陈黄闪，就是月儿婆婆，林真顺妹，就是主恩的妈妈，还有小婷姐的老爸，燕玲姐的妈妈杨卢素凤来祈祷，上帝来医治这兄弟姊妹，互因身躯得到恢复，灵魂嘛精英。阿门。好，咱来介绍咱的新的朋友。好，张国华弟兄是请问是倒一位啊？好，请你起立，来，咱抱个声做欢迎伊。好，是彩凤姐做介绍的，组员。对，感谢。是不是刚刚在那个照片里面是毛出痕对吧？对了，感谢主，欢迎你来啊！邀请你打礼拜拢一样来，华语也听得懂，华语、台语都可以听得懂，都可以，好，欢迎你打礼拜拢来，我嘛做邀请你，看加做我的新家人，我们一次欢迎，永远欢迎，感谢主。这时请你让在你的卡棒，你可以带着你的包包，我们这边教会要给你一个小礼物，然后也稍微用短短的时间跟你介绍教会。好，你可以带着包包，然后彩凤姐你也可以跟着我们的国华兄，对。好，邀请大家起立，咱用这首诗歌做伙来，做伙来彼此祝福。充满喜乐，上帝祝福你，祝福你，你的灵感就你，一路充满你，欢乐拢无尽，主事大福气。上帝祝福你，祝福你，你的灵感就你，一路充满你，欢乐拢无尽，主事大福气。充满喜乐来祝福边爱人。祝福你，灵感就你，充满你，欢乐拢无尽，主事大福气。一路充满你，欢乐拢无尽，主事大福气。感谢主，咱要真做喜乐的基督徒，阿门吗？阿门。咱请牧师来祝祷。牧师要祝祷以前来，牧师播介绍咱的董俊兰牧师甲咱的胡牧师因
伫即站的中间，拢会伫咱的中间吼，所以咱拍拍欢迎咱的董牧师。好，感谢主。咱伫昨暗开始有听到美国、以色列甲伊朗的战争，咱每一天暗时为着即个代志 RPG 祈祷，然后咱的陈导一直拢要为着即个代志祈祷，上帝保守即个世界，嘛保守咱台湾，保守这个国家，阿门吗？阿门。咱同心来领受祝福。天父，你是阮的主，耶稣基督，你的救恩是阮唯一的盼望。但阮要跟对你，因为你要牵阮，互阮伫即个世间所活的日子，毋那是伫表面上上帝你所赏赐阮的迄款的好。主，阮要领受的就是阮内在生命的结果子，互阮会当来影响人，互阮会当透过主你的听圣神的感动，将福音传出去。但愿上帝你的恩典、你的气力、你的智慧，甲兄弟姊妹同在，毋管是伫国内、伫国外，主你的平安甲阮同行。愿上帝你的气力来保守阮，对答到底，永永远远。阿门。大家平安，平安。上帝甲咱同在，咱礼拜到这暂时结束，下个礼拜见，大家请坐。